不锈钢焊条、补焊铸铁一起学学。朋友们大家好，昨天直播时一个大哥说，在工地的水泵开裂了，是铸铁的。这个东西工地就有42焊条，还有506，还有不锈钢焊条102，用哪个焊？如果是没有镍基焊条 Z308、Z408，补焊回铸铁是成功率偏高的，也可以选不锈钢焊条，像奥102、奥302、奥402，它是奥实体组织，能抵消部分焊接应力，焊接时不怎么爱裂，成功率要比碳钢焊条高很多倍啊！分享一下不锈钢补焊铸铁时的经验。一般这种底座都是灰铸铁，含碳量在3.5%左右。注意啊，是3.5啊，不是0.35，比重碳钢高10倍。焊接时极其容易造成冷裂纹、热裂纹、白口突然开裂。用奥实体不锈钢焊接时要执行如下几种工艺。听课咱们讲讲。打开实战笔记。由于铸铁含碳量偏高，焊接时极其容易产生开裂。一般稳定的焊条 Z308、Z408 都好用，它俩啊，或者用那个 W177也行，也挺好的。那么如果在工厂、在工地干活是吧，咱们实在是没有办法，恰巧你们工地有不锈钢焊条，用它焊也能焊住，而且成功率非常非常高，大家可以听一听。那么比如说像这种支座断裂时，都会用焊条奥102、奥302、奥402、奥502等不锈钢焊条补焊。焊接时吧，选择拉着焊，这电流调到130焊的。焊接时切记打磨破口，清理干净利整的啊，切记啊。它虽然没有308、408镍基焊条好，但是成功率也比一般焊条稳定系数高很多。实际上是咱们来个生产中实际操作，学技术关注我会持续分享生产中操作真技术。学技术也可以关注我的视频课，拍课的朋友，我再送你一本彩色打印的铆焊实战笔记给你留作纪念。咱们来个生产实操吧。像这种灰铸铁发生断裂时，把破口两侧打磨出金属光泽，选不锈钢焊条奥022焊。当然吧，选奥102、奥302都可以，但必须打磨金属光泽，电流调130，选拉焊。焊一段一停弧，或者选点焊手法，尽量控制温度不宜太高。焊接时要保证把焊条烘干，不能潮，潮了以后焊完的活会造成气孔现象。如果有气孔打磨掉，再进行焊接，锤击焊缝，适当消除应力，最后再盖变面就完活了。关注我，咱们持续分享焊接真技术。点开我的头像焊工小马是我的小号，拍我商品中这个138的课，我送个笔记给你。这个课是200课，一直看不过期，电焊、气包、哑无焊全有。就拍我橱窗中138课，送个纸质版资料给你，这个可好了，课还能一直看不过期。